是赵少康，欢迎你来到 TVBS 少康战情室。咱们想特别来宾林秉佑议员、陈婉慧委员、蓝轩小姐、王宏伟委员、唐湘龙先生。今天大年这个算是大年初一了啊，1月1号，祝大家新的一年啊比过去都好，怎么样都好。不管你去年好不好，但是呢，今年一定比去年好哈。好，那么我们来看看啊，还是不好，俄乌还在打啊。哎呀，圣诞节教宗希望你们停一天吧，一天都不停啊。然后呢，这个俄罗斯空袭乌克兰的能源设施，所以乌克兰一片昏暗，没有电啦，没有暖气啦，电梯也上不去啦，哦，很惨。但是呢，乌克兰去炸莫斯科，莫斯科有60万人没有电用，所以你炸我的能源设施，我炸你的能源设施，两国互相袭击他们的电力系统，苦的是老百姓啊。老百姓真的蛮惨的哦。那另外呢，俄罗斯因为昨天前天有说乌克兰去炸普丁的无人机，炸普丁的官邸，那乌克兰否认哦，川普也说这太不应该在这个时候。那俄罗斯就公布了一个无人机被打落的这个相片，说就是他去炸普丁的官邸。不过你光打落一个无人机，你很难证明他要去打哪里嘛？哦，那个乌克兰还是否认。美国官员说 ，CIA 说可能是打军事设施，不是打普丁的家哦，这死无对证了哈。那俄罗斯说乌克兰91架无人机去轰炸普丁的官邸，如果91架去也没把它炸成，这个无人机也太烂了哈。那欧洲跟乌克兰官员都否认，川普也说还真的还是假的哦，真的吗？哦，那川普分享《纽约邮报》的报道说。因为《纽约邮报》说这是假的，哦，大家要搞清楚哦，《纽约时报》是大报，《华盛顿邮报》是大报，但是呢，《纽约邮报》或者《华盛顿邮报》哦，这个《华盛顿邮报》大报，华盛顿还有一个《时报》，所以大家常常搞不清楚哦，这个到底什么？《华盛顿时报》是个非常右的报纸哈，那《纽约邮报》可能应该也是哈，这跟《纽约时报》是对立的哈。那乌克兰战争已经打了。2月就4年了，现在1月，下个月就4年了哈。普丁新年谈话很有信心，说俄罗斯一定会在乌克兰赢得胜利，我有自信哦。而且呢，跟俄罗斯士兵说：“英雄们，我相信你们，也相信我们会胜利啊。”那另外呢，你看哈，俄罗斯原来像这些地方哦，克里米亚、赫尔松、扎波罗热这边有核电厂嘛哈，这个卢甘斯克什么，大部分都他被他占领，他现在还要到苏梅跟哈尔科夫往那边走，要扩大，说这边是缓冲区往那边走哈。那泽伦斯基还勉强苦中作乐了，说我们现在离和平只差10%呢。废话，这10%就是关键的10%嘛。行百里者半90，不懂吗？最后那个10公里才重要，最后那10%就是最难的这10%。所以他说只差10%了。但是关键问题哪2个关键问题？一个就是泽波罗日的核电厂到底谁管？第二个就领土问题，让不让？哦，这是最关键的问题了哈。那另外乌克兰有没有被出卖？说因为和平协议限制它的上限几十万人，欧洲官员说吓死我们了，怎么可以限制我们这个乌克兰多少兵力呢？哈，等等哈。那另外呢，这个日本因为中共环台军演嘛，哦，那到底外国怎么看？我们先看看这个乌克兰好了。跨年夜前，乌克兰首都基辅独立广场又突然响起空袭警报，直到午夜的前一刻，全国仍有9个地区在空袭警报的涵盖范围。在更早的几个小时前，2025最后一天清晨，乌克兰南部港都奥德萨还被俄罗斯的无人机攻击，当地多栋建筑物起火受损，至少4人受伤。居民说，这种状况下哪有心情过节？镜头转到莫斯科，俄国总统普京发表元旦谈话。Миллионы людей по всей России, уверяю вас, вместе с вами в эту новогоднюю ночь. Думают о вас, сопереживают, надеются на вас. Мы едины в искренней, беззаветной, преданной любви к России. Поздравляю всех наших бойцов и командиров с наступающим Новым годом. Верим в вас
и нашу победу. 还是把胜利挂在嘴边。先前俄国指控乌克兰的无人机袭击普京位于诺夫哥罗德州的一处官邸。根据《华尔街日报》的独家报道，美国国安官员判定乌克兰并未针对普京的官邸，而是针对另外一处军事基地攻击，而且两地的距离并不近。这跟俄罗斯单方面指控完全相反。来，江龙。当普丁算过年讲话了，我想他大概是因为这时候不讲明年的元旦讲话，大概就不需要讲了。大概这一年在战争是会结束的。那对川普来讲，我说现在乌克兰战争是他的盲肠，因为很痛，那又没有什么作用，他一定会割掉。不割掉了之后呢，他的战略是无法开展，因为已经到2026年。2026年对赖清德很重要，因为这其中选举关乎到赖清德会不会提早跛脚。对于呢川普来讲更重要，川普只要在2院当中失去1个院，他很多的政策他都推不动，1院就跛脚了，他几乎就跛脚，所以对他来讲呢，选举呢是最重要的。那乌克兰的战争呢，就会牵动了很多，毕竟选举期间呢，他对乌克兰呢夸了非常多的海口，那这件事情呢是需要解决的。好，我们可以从现在冲突当中可以看得到，最后大家就是已经呢都是在用王八拳，就是乱打一通，基本上面反正都是在战争结束前的时候最后的一个收割的阶段，能够多占一点地就多占一点地，能够呢多割你一块肉就多割你一块肉。可是里面我们终究对台湾来讲，台湾应该记了2件事情，第一个就是今天美国包括的即将要批准我们的这110亿美元的装备，在乌克兰战场上通通有。换句话说，当人家都有的东西，但是乌克兰仍然是这个样子。但是台湾呢，要面对的是比俄罗斯更强大不知道多少的传统军力的解放军。台湾在任何的军购的时候，都应该认真思考这一个点：所有的军事采购保不了台湾的安全。第二个就是你看到刚刚的主持人提到，现在呢在冬天的时候非常的寒冷，大家最需要的是能源。那一些呢传统的能源设施啦、电厂都被炸，唯一没有被炸的是那个核电厂。过去我们在核电厂上面来讲，炮制了多少的虚假的议题，民进党的反核反到现在为止都还拉不下脸，告诉我们核电厂会被炸，核电厂不安全。我一再告诉你，从战争一开始，我说唯一会安全的就只有那个核电厂。核电厂现在仍然是乌克兰战场当中重要的战略资产，还在想着这个核电厂呢，将来呢，如果战争结束之后呢，要归谁管？核电厂是安全，只要你运用是安全的，管理是安全，核废料根本就不是问题的假议题。台湾呢，在这件事情当中，从乌克兰战争当中，它什么时候结束我不知道，可台湾应该从乌克兰战争从发生到结束，有太多让台湾呢值得教训的事情，因为这些的语言，这些的气氛。包括这2天在军演当中呢，台湾社会呢所呈现出来的气氛，跟了2022年的2月24号前，2022年2月4号前的那几天在干什么？那几天呢，北京的张家口正在办冬季奥运。普丁呢都还到了北京，你还记得当时的气氛吗？当时的气氛是让你闻不到呢战争的空气的。可是呢，当冬季奥运呢都还没有真正结束的时候呢，战争就开始了。眼前面对到两岸冲突呢才是真实的。乌克兰呢是一个非常好的参考坐标。我刚去查一下，现在俄罗斯温度几度？零下11度摄氏，这还算是高的哦。它会到零下20度、30度都有可能。乌克兰大概也差不多了，真的很冷。在这种冷的天气，你没有电，没有电啊，真是活受罪哈。好吧，这老共不是这个前天吧，环台军演啊。那大家一直看日本跟美国在讲些什么，因为他们说这次军演一方面是包围台湾，但一方面给日本看，一方面给美国看了啊。那日本都没讲话，那讲话了，说台海和平稳定对国际至关重要哦。也就是对日本很重要了啊。那另外呢，美国、日本、印度、澳洲大使在北京，他们四个国家4方这个对话，就是安全对话，说呢，他们对于这个大陆包围台湾哦，那么很关切。大陆外交部说你们是混淆是非，十分虚伪啊。那另外呢，这个外国媒体
有不同的媒体哈，你看这个《纽约时报》哦、路透社、观察者网站、日本的朝日新闻，他们这个说呢，老共的现实性越来越强，就是不是只是理论，看起来是真的搞了哈，行动越来越凌厉哈。那美国的智库啊，他说呢，台湾买更多的武器，听起来好像有用，但是实际上并没有用啊。购买更多武器啊，实际并非如此。这是一场台湾当局不可能获胜的军备竞赛，因为你差很远了，并不是台湾不强，台湾其实在全世界排起来也算是强的啊，也不是说台湾这个经济不好，我们经济实力也不错，但这是相对嘛，这个东西它很大，你很小，这个没有办法的啊，这不是说我们不好，而是它那么大，你怎么办呢？一个这个重量级的跟一个羽量级的，你打拳击，你打打看怎么打呢？我们看一下。CNN 请来军事专家分析，不只是中国大陆使用到演习，其实在军队中也会将演习成为军事行动的掩护。只要拨动开关，很有可能就会变成真正的侵略行动。中国는 대만 해협의 평화와 안정이 지속이 되고 대화와 협력을 통해 양안 관계가 평화적으로 발전해 나가기를 희망을 합니다. 韩国外交部发言人也针对这次演习回应，日本报道中更有不少日本当地民众透露，第一次感受到军事演习的可怕，希望能够和睦相处。开展有关军事演习，是对台独分裂势力以武谋独的严厉惩戒，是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必要行动。大陆外交部最新也回应，此次必要行动是对于台独势力的严厉惩戒。台海上空一整天海空的无线电也相当紧张。I'm a United States aircraft operating in international airspace and exercising these rights as guaranteed by international law. I'm operating with due regard to the rights and duties of all states. This is about Navy aircraft. We are conducting local activity. 台美中日透过无线电喊话，甚至有中国海警直接点名中国台湾，让不少人担忧，演习是止于演习，还是一步步逼近红线？全世界都在看。杨宏伟。今天是2026的元旦哦。事实上，在过去一年，其实包含台湾还有世界，其实都不平静。我们刚刚讲了这个俄乌战争，那泽伦斯基他说这是最后的10%啊，看起来好像很乐观。但是呢，大家也可以看到，在这最后一里路，其实这个泽伦斯基也好，或者乌克兰也好，其实已经是被羞辱得很厉害，因为所提出来，包含美国所提出来的这个他的要这个停战的一个条件，其实包含，比如说他永远不能够去加入北约，他必须要有军力的一个上限，或者是说他必须要割地。所以我觉得过去我们在讲说，这个乌克兰是我们的一个借鉴，那再加上这2天的一个封台，就是围台的军演，那我觉得这个事实上值得我们重视，有2件事情。第一个，围台军演的常态化，因为从2022年开始，中共每一年都举行这个环台，也就是这个围台军演。过去确实军演有很多，可是这样的一个围台军演，从2022年每一年都做，所以我们其实比较担心的是，确实这样的一个常态化。那再加上，比如台湾这2天，大家常常讲说，台湾人很勇啦，股市都一样是涨啊，没有人在怕啦，等等。那这是不是会温水煮青蛙？也就是说，其实我们的情势已经变得非常非常的紧张，非常非常的严峻。可是，在台湾内部，大家不晓得是已经习以为常了，还是认为说，哎呀，反正就军演，过2天就没事了哈。那这样的一个这个心态，其实对应这样的一个紧张趋势，这是非常大的一个落差。那另外我要讲到一下这个国际的态度，刚刚特别讲到日本外务省，那这一次呢就非常正式的表态，因为大家本来就认为说这一次的这个环台军演某一个程度是要对应就是高市早苗的有关于台湾有事的言论，那再加上那个从今天开始就是日本的这个千岛群岛附近，它也开始在做军演，所以日本显然把这一次的这个台湾就是在年底的这个军演很当回事。可是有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对象，美国。美国除了川普在有讲话之外，美国国务院这次没有任何的声明。你如果去看我们这个外交部我们外交部的官方的粉专，我们这次外交部官方粉专已经有在感谢哪些国家在声援我们，非常特殊，大家可以去看，独漏美国。
有感谢日本，感谢德国，感谢英国，感谢欧盟，感谢很多国家啊，但是没有感谢美国。为什么呢？因为美国国务院这次没有讲话。在去年的联合利剑的这个演习之下，美国每一次都会讲说严重关切哈 ，seriously concerned 哈，关心台海的这个军演。可是这一次，只有川普轻描淡写的说啊，知道了啊，这个他不担心啊，他觉得也不会怎么来攻打台湾啊，这个常常军演20年、25年都是这样子，所以这次非常特殊。我们注意到日本的一个严肃的看待，但是相对过去其他几次的军演，反而美国的官方态度是耐人寻味的。川普不担心，台湾就该担心了。对，没错。休息一下就回来。好，解放军说他们的正义使命2025演习完了，就在台湾就去这个2025的几乎是最后的时候，他说坚决挫败了台独分裂的力量。因为呢，在12月31号的昨天下午6点，任务完成。他叫做他干嘛呢？全面检验了部队一体化联合作战的能力，因为它不同的军种，而且从不同的机场起飞但是虽然说结束了，不过它还有3机25舰持续还在台海周边活动，就还没有完那就是说，裴洛西2年前来台湾以后呢，他们飞机也好，舰好，这个进入我们的中线，穿过我们中线变成一个常态，所以讲英文叫 new normal 新常态。那我怕他将来是不是包围你，演习越来越靠近你，像这次在南部对恒春子，它9海里啊，这么近啊。那会不会将来越来越靠近，也变成一个新常态，就很不好了通通异常都变成正常了那另外呢，这个军演到底结束没有？大陆的官媒说继续组织相关兵力，而且他们的演习斩首是演习的重点。为什么靠你那么近？就到必要的时候呢，哪些主张台独的，哪些台独的这个首谋分子，把你斩掉，这是他的演习重点到时候我要斩你，我就斩你美国是有这个力量，美国你看经常那个死神无人机，要斩谁就斩谁。那现在看起来老共跟他学了我斩谁我就斩谁。那另外呢，赖总统说中国的军演不是单一事件对我们这个区域稳定印太地区呢带来高度的风险那另外呢，这个管碧玲这个他到底他是管这个海委会嘛，管海巡署海巡舰等等那他到底怎么回事？为什么吃大餐？我们先看看这个围台军演。31号一早主持每个月例行的长官晋升典礼，总统更提及近日的共军对台演习。中国对台湾军演并非单一事件，中国威权持续扩张，升高胁迫对区域的稳定，带来高度不确定风险，也影响全球的航运、贸易与和平。强烈批评中共连2日的军事行为，但到31号早上11点为止，共军还没正式宣布演习结束，倒是持续上传恫吓新战片。模拟动画做出远程火箭击中射击区内的船舰，似乎要展现能封锁台湾。还有海报图卡披上乐山雷达站雷达，挑衅意味不在话下，还释出这画面。疑似正是我国新竹空军基地，这画面不排除是之前中共无人机绕台时所拍摄。而国防部也公布31号有77架次攻击绕台，连同17艘共舰以及8艘公务船，由于2天军演，绕台共机突破207架次。海卫主委管碧玲30号晚间po文说，海上形势趋缓，船舰艇陆续驶离，但中共未宣布演习结束，应变中心因而持续。据了解，国军同样维持开设前线警戒，因为目前征候显示还不能松懈。共军之前说，这次重点演练海空战备警巡，夺取综合制权，要港要域封锁和外线立体阻攻。最后这个外线射打是首次出现，难道是应对我国的外援势力吗？捍卫国土主权，国军前线到最后一刻不松懈。来，朋友，
管碧玲已经道歉了，不过我的确觉得他道歉是正确的，因为其实在这个演习当中，大家关注的是10月30号那一天是实弹演习，那实弹演习当天结束，但是并不是演习结束，演习是到12月的这个31号昨天下午6点才宣布正式结束。虽然他自己写了一个脸书，就讲说啊，这个实弹演习结束之后，大家就放缓了心情了哈，但是因为基舰都还在台海的当面，所以我觉得这时候他有讨论到说是不是应该取消，可是他没有去做这个事情，后面还被爆料出来，我觉得这个当然就虚心检讨了，这我觉得没什么话好说。毕竟这一场演习，我觉得大家非常关注的点是因为它是一个加赛。好，其实正常的演习来讲，例行性的演习，它就固定一个叫什么利剑啦、联合什么什么等等之类，正义使命这个是第一次出现，所以它是一个在里面，在整个2025年最后一个时间剩下3天的时候，突然出来的一个，当然有人说不是出来的，它重点是在回应的事情，就是尤其是它里面的官方宣传里面特别的出现一个我们的海运船上面有海马斯，他们有去拦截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意向哈，它其实就在讲说美国前几天宣布的这个军售案里面，对他们来讲当然是一个他必须要做一个比较明确的回应的一个措施，所以才有这场加戏。所以我会觉得，在美国现在，他一方面我觉得他还是很厉害，就2手策略，一方面卖给台湾的这个军火，在这个时候等于是年终大礼包嘛，人家都说这个是给民进党的这个圣诞节礼物了哈。但另外一方面，美国的总统川普他在回应这个时候，他又显得轻描淡写。那我觉得没错，的确他明年4月份要再今年4月份了哈，他就见这个习近平这件事情，对美国来讲还是最重要。但是他在台海当面怎么去维持两岸的平衡，我觉得他还是很认真的在做。所以倒是我觉得很多的细微的这种表态，现在不是观察的重点，而是可能就是看到时候4月份，我们现在还有另外一个关键，我补充一下，就是台湾的这个跟美国的这个贸易的这个谈判也大概已经进入这个收尾的阶段哈。所以这两个事情一起来看，我觉得比较能看得出川普真正对台海当面的一个态度。好吧，管贝你要怎么回事啊？他们说吃大餐了哈，因为这边有人要送行啊等等之类的哈。那赖士宝就是不会看日子白目嘛，你看什么日子啊？大餐什么时候不好吃，不在这时候吃啊。那管贝也道歉了啊。那到底怎么回事？我们看一下。到解放军东部战区在2025年12月29号到31号于台海周边进行军事演习，部分演习配套禁航区更已经跨入了台湾24海里临接区，甚或共旗共舰已挺进我12里领海区域。不过，海委会主委管碧玲跟大票的海巡官员却被直击。31号中午，在高雄的一间高级餐厅大啖美食，知情人士爆料，幕僚早就已经劝了他，在敏感的时刻应该要缓办聚会，管碧玲仍坚持继续办理。事后也被批评是前方吃紧，后方紧吃。管碧玲也发布脸书回应，坦诚因为海委会副主委黄尚文归建，海巡署分署长陈世川退伍，才会安排这场惜别餐会。他也透露，主要是考量这场活动属于惜别性质，且牵涉民间餐饮业者的事前准备，才会决定照常举行。管碧玲强调，军演的情况，海巡都会全程掌握，没有丝毫松懈。但对于外界的质疑，他也表示造成负面观感，没有断然取消参会，有任何批评都虚心接受。王慧。我想管妈真的是应该要道歉了哈，在这个时候还这么紧张。刚刚秉佑有特别提到，其实他的解除的时间是一直到昨天的傍晚的6点钟哦。那这一次呢，大家为什么这么样的关注哦？我想管妈不会不知道，因为大家已经不断的在讨论说，这次的这个距离台湾的这个最短是9海里的9到24，大家已经觉得非常非常的靠近了。这跟你海巡的业务当然是息息相关啊。但是你这个时候竟然，而且你的幕僚都已经建议你了，你竟然这时候还是决定要去赴这个惜别的这个餐会，我觉得是真的是不应该啦。所以他道歉是有道理的。但是我要回来讲，就是说在这一次的一个军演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中国在选在这个时间，其实让大家非常有感，因为刚好在岁末的时间，它的除了这个海上之外，它的一个空中的部分，因为它这一次的一个演习，其实有非常多的班机因此而受影响。我觉得是会让台湾的人民会稍微有感，尤其在这段时间出国去玩，好或者要回金马的人可能比较多。
多，所以大家会特别的有一点感觉这样。所以我觉得对于这次的这个军演，我觉得从几个角度来看，刚刚有特别提到，其实他这次用正义使命这个名称也是从来没有使用过的哈，就是为什么会突然在这时候用了这样的一个名称？那我们前面在讨论这个俄乌战争的时候哦，其实有特别讲到，我觉得在俄乌战争已经打了快4年，大家都知道这个过程当中，每一国不管是美国啦、欧洲啊各国，大家对于这个俄乌战争也是指指点点，要给大家都在自己国家里面的利益去看待。所以呢，在这一次，其实，在军演的时候，我觉得特别有趣的一件事情是，同时间同步有非常多的国家也同时在表态对这件事情的一个关注。所以呢，当然大家都是站在这个所谓的台海和平啊，应该要稳定啊这样的一个方向。但是我要说的是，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我自己的观察就会觉得，就是说，跟俄乌战争在发生的时候，我觉得会有一种感觉，有一种既视感，就觉得好像乌克兰也是被人家拿在这个台面上，这边有意见，那边有意见。然后呢，当这个两岸发生这样子的一个所谓的军演的时候，这一次每一国都想要跳出来有意见。那我们要回来看的是，那我们的总统跟我们的国防部长到底做了什么事情呢？我第一时间听到的是，国防部都在做辟谣的工作，比如说顾立雄都有回来作证哦，他没有去度假哦这件事情。然后呢，还有传出就是说很多的这个基层的这个军人，他就讲，我们都没有休假，还是有休假，就如常的休假。所以呢，到底我们的这个军方在国防部这边对于相关的一个讯息的掌握，是不是可以让大家安心？我觉得这也是大家第一时间非常非常关心的。那来轩。我觉得这个管妈这个事情，坦白说了啊，我觉得它只凸显出来一个最讽刺而且最残忍的一点，就是所有的演习也好，所有的战争也好，就只有这个当事国作为战场的这个国家本身是看起来受伤最大的。其他的话呢，你不觉得这样场政治秀吗？管妈这个态度就反映出来，这场根本就是一场政治秀嘛。他明明知道这个，一方面国防部正在讲说，可能要避免这个由言转战。就搞半天，如果真的是你觉得非常 serious 是由言转战的话，我们的海巡署会因为惜别跟感谢非常重要，也因此不能取消。你不觉得这个话再怎么样道歉都很荒谬吗？所以我觉得重点不在于说这个管碧玲是不是道歉的问题，而是它凸显出了一件事情的本质，就是到现在为止，其实就算说中国大陆它这一次目的就是要再去惩罚这个赖清德，重点是要去惩罚美日，但是呢，有个某种程度来讲，它就是一个秀军事肌肉的政治秀。那这个政治秀里面，我们看到日本也是在秀，美国也是在秀，其他的欧洲国家呢，行礼如仪的跟你说，我很关切哦，也都是一场秀而已嘛。其实对于赖清德来说，这一场秀对他来说是一个可以赚取政治利益的一场秀，所以他也假装很严肃的样子，假装这个严阵以待的样子，然后是他真的有去改变任何避免发生战争的态度吗？他有因此去改变一些相关的可能两岸之间交流政策吗？并没有嘛。所以我觉得我们在谈到有关于刚才这个俄乌战争的时候，你会发现非常讽刺的是，其实到目前为止的话呢，就是乌克兰他承受了4年的战火，但是问题是对于美国来说，对于这个欧洲来说，就是他到底战争结不结束，甚至对于普京来说，他可能只觉得说4年前的特别军事行动，到目前为止没有一点斩获，我如何结束呢？所以我非要打到你认输不可。所以对他来说呢，然后乌克兰就是白痴的，在4年前相信了欧洲，相信了美国，然后他就成为了这个当中待宰的羔羊。所以对台湾来说，如果说这场军事演习在2025年的最后几天发生，对我们来说有特别的意义的话，你不应该就像是去看待乌克兰战争的时候美国的态度、欧洲的态度，或者是俄罗斯的态度一样，你去看看美国，川普不在乎嘛，川普不在乎。你说日本比较严肃，其实我还特别看了日本这一次的话呢，你说29号这个中国大陆就宣布了，30号进行实弹演习了，他一直到31号才由外务省出来说话。因为他说话怎么说呢？他说：“哎呀，台海和平，这个国际至为关心。”他不是说我日本很关心，他也不是高市早苗出来讲话，他是外务省出来说国际至为关心，所以代表的是什么呢？代表说他当初讲的台湾有事，日本有事，现在台湾有事吗？你日本有事吗？日本不敢有事，就这样子嘛。那对于美国来说也是一样啊。那美国有事吗？美国因为明年要跟这个习近平今年要跟习近平见面，所以不会有事。那真的有事的是人，就是台湾嘛。而且这场军事演习，我觉得它比较重要，对台湾来说意义大的是，它第一个范围更广了。
第二个更靠近我们的这个领海了，它是在24海里到12海领海的中间这一块。所以如果说哪一天真的是擦枪走火的时候，那谁会管你呢？你认为谁会管你呢？当然就我们自己必须要管我们自己嘛。所以经过这个事情之后，你会看到，我觉得管妈这个态度，我觉得非常的好，就让我们去认清了一个现实，就当大家都很可能是行礼如仪在演一场政治秀的时候，但对于台湾来说，我们可以把它当成一场政治秀吗？我们的政府显然是这个样子，但是呢，这个是我们应该要有态度吗？代表着说你根本不在乎台湾真正的发展跟未来嘛？就台湾有事，本来这样讲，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台湾有事，美国有事，台湾有事，国际有事。那么这次演习证明说，台湾有事，大家都跑了，日本也跑了，美国也跑了啊，了不起嘴巴讲一讲啊，不痛不痒的话了哈。那另外呢，因为大家常常知道演习是视同作战，当过兵都知道。那演习像俄罗斯、乌克兰它是演习啊，突然变成战争，哦，由演转战啊，所以呢，既然老共在演习，那他演习对他来讲视同战争，那我们也要很谨慎呐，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开什么惜别参会，不要惜别了，通通给我回来，这个在你的岗位上好好守住，来惜什么别啊？休息再回来。